迎来到夏威夷，夏威夷。啊，这是我的外国的朋友，外国的友人。Jack， 他现在又下海了。我们跟上他的脚步。好像可以跳的，我老公上来跳。对，他经常跳海。冷啊！现在的海还是冷的。今年上海的第一人。你有一个小伙伴来了。突然，他猛一回头。是的，哎，有的大的。真的啊？哎呀，他让我拿个桶桶给他。葫芦妈的捡螺。都是芝麻螺啊。同志们，捡螺来了，很多的，怎么了？给头来。好多。部分的捡。